我们家的管金库厉害，你听姨太太的就对了。听我的，我可不是活。在昨天没去哈，他几天没来了，家里忙。 三万，你这只好哎。上海车子到我们香港多啊。邮局啊。嗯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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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嗯 的话就是，明天下午招考会。可是郭大提了抗战，我们女同学也不能落后。赵长山，我母亲就病了，从我爹病死，他就一肩扛起了这个家。 大家离乡别再讲来，现在见翻面。你没上来这里啊？也是租的，内地。嗯，在广东。那个姓易的长得什么样子啊？人家要开车，晚上还要守夜。我爸四处打听，以为我在。秋冬。